保健、养生，生生不息。冰糖炖雪梨的功效。雪梨是我们经常吃的一种水果，它富含维生素 B 族、维生素 C 等多种维生素以及膳食纤维。冰糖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蔗糖，主要成分是葡萄糖和果糖。冰糖炖雪梨是我们经常吃的一种美食。冰糖和雪梨搭配，中医讲究味甘性寒，味道甘甜而美味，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和功效。首先，它可以清热解渴。清热止渴是冰糖炖雪梨的主要的功效之一，对于因温热病毒引发的发烧、伤津以及口渴等症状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其次，它可以润肺止咳，对于呼吸系统的感染以及咳嗽、干咳无痰等都比较有效。第三个作用是润肠通便，因为雪梨含有丰富的纤维，一方面可以促进肠道的蠕动，另外一方面它可以吸水膨胀、软化粪便，从而起到通便的作用。冰糖炖雪梨具有良好的食用价值，但由于雪梨属于相对寒性的水果，体质虚寒的人群不宜多吃。梨有利尿的作用，对于夜尿频繁的人，睡前应该少吃。还有就是冰糖的糖分过高，如果是糖尿病的人群，也应该要控制食入的量。专家提示，冰糖炖雪梨的功效如下：一、清热解渴，适用于温热病毒引发的发烧、伤津以及口渴等症状；二、润肺止咳，适用于呼吸系统感染，如咳嗽、干咳无痰等症状；三、润肠通便，雪梨含有丰富的纤维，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吸水膨胀，软化粪便，从而起到通便的作用。